双雪爱送饭，饭妈爱做饭，饭姨爱管饭，饭妈做饭太多了，厨房已经没地方放。双雪送饭太多了，别人不再给她吃饭，饭姨管饭太多了，法国孩子都送她饭。有一天，双雪想送饭妈的饭单，饭妈叫她滚蛋。饭妈说老子这里只有帅哥才能送饭。双雪心如泪流放，飘着来到法国地盘。双姐想送饭姨的饭单，饭姨骂她脑残，农村孩子不要来抢法国不多的饭碗。双姐你这丫还是迟早学会自己做饭。